没有察觉，就陷入甜蜜之间，流连忘返的苦涩悄悄蔓延。你给的从不怀疑自我欺骗，是否恢复味觉细品，这趟更加清醒一点。长大以后要防备的东西太多，微不至专属于你安心的甜蜜角落，阻挡世界的恶意迫在后退，跟着我眼睛放下防备，让我长期植入你的小红书。